小故事屋。我们的节日，除夕。过年喽，过大年喽！吼，小朋友们终于到了可以收压岁钱的时候啦！哈哈，快听，外面噼里啪啦的爆竹声，这是在迎接中国农历新年的到来呢。过大年最重要的就是除夕夜啦，也就是农历12月的最后一个晚上。除夕的意思是月穷岁尽，辞旧迎新，也就是说，旧的一年已经过完了，马上要迎来新的一年了。在这一天晚上，大家都会相聚在一起，其乐融融。但你知道，在很久很久以前，除夕这一晚，很多家里都是空荡荡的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接下来我们就一起来了解一下吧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除夕并不是一个团圆的日子。这一天，大家都会早早地准备好行李，在天黑之前躲到山里的竹林里，直到第二天才敢回家。大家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这是因为每年到了除夕夜，会有一只叫年的可怕怪兽来到人们住的村子里找吃的，还会搞破坏，总是伤害村民。人们为了躲避年兽，只好躲起来。所以说，每当过除夕的时候，人们的家里都是空荡荡的，一个人也没有。后来有个流浪的老人告诉逃难的村民们，年兽很怕红色和炸裂的响声，只要大家在门口挂上红布，然后多烧一些竹子，就能把它吓跑了。于是等快到了除夕，大家就按照老人的办法给家里挂上了红布，竹子也扔在火里燃烧。年来了后，发现四周全都是红色，到处都响着竹子燃烧发出的噼里啪啦响声，被吓得赶紧逃走了。后来这些事情就演变成了贴春联、放鞭炮的习俗，大家也都开始聚集在一起，抵御年兽。除了贴春联、放鞭炮这些习俗外，在过除夕的时候，家家户户还都会做3件事，就是祭祖、吃年夜饭、守岁。每当到了除夕这一天，大家聚集在一起，会格外想念已经去世的亲人们。这个时候，人们会以祭祀的方式来表达自己的思念。到了晚上，除夕的重头戏就来啦，那就是吃年夜饭。年夜饭会特别丰盛，各种好吃的都会出现。有的家里会做一道和鱼有关的菜，因为鱼和鱼的读音是相同的，用来代表年年有余的美好寓意。而在北方的家庭里，人们还会吃香喷喷的饺子，饺子长得很像元宝，可以包住财运和福气。南方的家庭则会吃汤圆，代表着团团圆圆的意思。在做完这些后，就开始守岁啦。守岁就是除夕夜里大家一夜不熄灯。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在古代，人们把一夜不熄灯叫做照虚号，意思是希望通过一夜不熄灯，把家里过去所有不好的运气都赶跑，在新的一年里收获更多的财富，
慢慢的，这个习俗就流传下来啦。到现在，还有很多家庭在除夕夜里一晚上不熄灯呢。好啦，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啦，我们回顾一下吧。在今天的课程里，我们知道了年兽的故事，也知道了贴春联、放鞭炮和驱赶年兽有关，还了解了在过除夕的时候大家都会做的3件事：祭祖、吃年夜饭和守岁。好啦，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关于除夕的故事就到这里啦，下一节课我们再见啦，拜拜。小朋友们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啦。如果你喜欢红袋鼠的故事，可以请爸爸妈妈帮忙点一下右上角订阅小故事屋，这样就能第一时间听到新故事啦。